欢迎大家，欢迎大家。那我们直接开始吧，那人有点多了。行行。好嘞，好嘞。这次是我们第87期的一个学员采访啊，我们今天采访到的是小新同学，然后也欢迎小新同学接受我们的一个采访啊。小新同学那个打个招呼呗。大家好，我是小新同学，目前还是一个没有入行的小白。啊，对。快入行了。我们先看一下那个小新同学的一个作品吧。然后这些是他的参考。那我先直接就开始，直接开始了啊。那个我想问一下，就是小新同学是怎么想到选这个题材呢？当时的时候看到了，就是腾飞老师做的那个峡谷的那个效果挺好的，然后再加上我个人也比较喜欢这类风格的场景，就想自己也做一个出来。哦，是那个唐飞老师的那个风格化大世界啊。对。哦，也是，因为它比较大，然后看着就是比较好看啊。那小新同学就是因为现在小新同学这个作品也已经做完了，然后耽误这到现在，就是小新同学对这个课后结束之后呢，然后有什么样的一个规划呀？就是虽然课程结束了，但还是有很多的知识点没有吸收的到位，就是希望能够在自己下班的空闲时间能够多巩固练习一下，然后希望今年能入行。也算快了，也快了。等一下可以跟大家透露一下啊，最后再透露一下。那小新同学在这个学习的过程中是怎么样的一个安排的一个时间呢？平时的话，下班其实也挺晚的，然后一般情况下下班的话，如果不是很晚的话，我会学个一两个小时左右。但是其实大部分的学习时间都是在周末的时候，周末2天可能会学习的比较多一点。那这个作品的话，大概用了多长时间呀？作品做下来的话，大概用了6个月左右吧，中间有一段时间空掉了。啊，6个月左右，也是，因为每天只有一两个小时的学习时间的话，应该是差不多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做这个题材的一个初衷吧。然后，这个是小新同学整理的一个规划图，还有一些参考，各个方面的参考，大家可以先看一下啊。对，一开始的时候还没有想做这个场景，然后刚开始找的图其实都挺大的，就比如现在这一个，这个原画的参考其实非常的大，但是后面给的腾飞老师看了之后就觉得想找一个相对较小一点的场景开始做，也找了挺多的参考，然后看到了林老头的一个作品，然后就开始就想着去临摹他的这个一个场景。就刚开始的时候，并没有规划的很清晰，所以导致后面做的时候其实浪费了挺多的时间。其实这个前期的规划还是挺重要的。对，这个也是很多同学的一个痛点吧，大家可以那个一下，可以借鉴一下。因为像很多同学我了解到的啊，很多同学就是一开始看到别人做的很大很好看，然后呢感觉也想去做，所以说就后面可能会出现一个烂尾呀，对吧？然后有可能还有就工作量太大，导致完不成，反正各种因素吧。
所以说都有。大家做的时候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能力来，然后呢，把参考尽量找得很细一点。其实你可以看到呀，就是像小新同学这个什么建筑拆分、建筑参考、植被、山石、氛围、光影、构图，还有对等等等等很多的参考。其实这个的话还算是比较很细的哦。你看，可以后面哦，这个是老师的一个反馈吗？对，有一边是老师的反馈。啊，对对，也是说明这个得有人去指点才会更好。那个我想问一下，就是在做这个过程中啊，做这个作品的过程中遇到了哪些的一些问题吗？就是痛点。最重的问题，我记得腾飞老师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大氛围有了，然后就是细节的问题，一些小的问题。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微观到宏观的一个处理没有做好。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找的这个场景可能有点大了，然后这个氛围、雾气片这种虚和实之间的一个搭配把控的不是特别好。对，因为像很多初学者啊，很多初学者的话，他们都是也是像刚刚你说的，大氛围有了，然后呢就是细节问题，需要去细推，很多东西都需要那个细推。我记得腾飞老师之前应该说的很多话就是，呃，就是大氛围，就是很多东西它是经不起细推的，因为在他有看到很多的那个作品集，因为他有负责这一块儿，很多作品集的话，他有发现很多作品经不起细推，所以说也导致了这些的一个情况。那遇到这些问题的话，都是怎么样去解决的呢？那个时候就基本上就是改了一版，然后就截图给老师看一下，就一直这样子反反复复下来，也反复。也问了其他同学的一些建议，就比如说鸡腿饭同学，他的作品跟我的风格挺像的，然后我会跟他讨论一下，然后自己也会找一些其他的参考，老师也会发一些参考给我，然后让我借鉴一下。哦，鸡腿饭同学，我对他的印象的话，好像是他也入职了，应该算是中大厂了，他已经入职了。当时我记得他入职前还跟他一块儿吃过饭，确实嗯，对。应该多去找一些同学去聊一下，多去请教一下，取取经，都可以的。对，可能就是他们碰到的问题我没有碰到，然后对对，1+1大于2嘛，对吧？要多沟通。变成这样。对对对，可以的。那可以对我们其他的一些同学一些别的建议吗？就是在制作就是过程中。可能自己做的东西可能看不出来一个问题，然后这个时候就需要去多问一下其他的人，建议别人的建议其实还是蛮重要的。然后一开始的话就不要直接上手去搭建一个大场景，前期的一个规划思路其实确实挺重要的，不然到后期的话可能会浪费很多的时间。对，就像很多人应该都有这种感受啊，感同身受的这种感觉。一定要去根据自己的能力，然后把这个前期的规划，这个规划就类似于地基嘛，对吧？你把地基打好、打牢之后，你后面呢才会推进的会更快。要不然的话，你会推进起来，比如说推到了某个阶段，那这个阶段呢，你有可能说导致你的参考找的不够或者啥的，然后就会去从头再去推，这种的话是非常耗时又耗力的。我们大概的一个采访的内容已经到这儿了啊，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问一下啊，可以问。呃，大佬做了几个作品啊？那个小新同学方便跟大家说一下吗？跟大家分享一下一共准备了多少作品吗？作品之前加上现在的零零散散有，我想一下，五六个吧，五六个。5、6个。但跑图的目前就这一个。但是我好像有了解到你平时还有就是现在还有在做一些作品。
是哈。对对，就是想，嗯、结课之后再做一些作品，就是巩固一下自己的知识点。我去啊，这么多，这是他自己做的啊，他就是做完这个作品之前，他也有别的作品。对对对，就之前做的一些练习。对对对，所以说基本上的话，3个左右就可以了，三个左右就可以了。求职的话，3个左右就可以了。因为就像对，就像大家关注的他的一个就业情况的话，他现在是本身是在职的，然后呢，但是不是相关专业，他在职的啊已经毕业了，不是相关专业，然后前段时间也帮他推了一些很多吧，当时好多都挂了，然后现在呢，对，最后推着一个，算是中小厂吧，中小厂，然后呢。是免测，现在在走背调了，所以说不方便说细的啊，等他拿到 offer 之后再说啊，因为万一我害怕别人知道了，就是有点那个啥，导致他的那个 offer 没了，或者说啥的，也会很可惜，这个赔不起啊。所以说大家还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打在评论区啊，都可以问啊。好像有一些延迟，稍等一下，大家还有别的问题吗？都可以问哦。这个同学好厉害，学了多久呀？呃，小新同学方便说一下吗？这个大概学了多久呀？学了大概2年多，2年多，虽然基本上，不是游戏行业。嗯，也一直在学习。哦，我看到那个鸡腿饭同学进来了。下期什么时候开？大概在6月份左右，六月份左右。可以留意一下我们的官网啊，可以留意一下我们的官网，六月份左右。但是我们的全流程的话，在4月底就开了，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有什么问题也可以私聊我啊，就是关于这方面的问题。灯光课有消息吗？别催了，老师现在都那个了，现在他周六周日现在都不敢出去了，都让你们问的压力太大了。对，灯光课，所以说他现在周六周日都在家里面干案例，因为你们的期待值太高了，然后如果说他对吧做的不好看了，这个有点会很尴尬。因为他也在职，所以说多方面因素吧，因为精力也有限，所以说大家别催了啊。今年年中一定上。有没有对现在大三的建议？大三的话，一般来说啊，就是大三的话，就是大三下半年是你的秋招，大四上半年是你的春招。所以说，你现在的情况，如果说你大三是上半期的话，上半年的话，你要去准备作品，要去准备充足一点的作品，对吧？所以说得去那个后续那个有全流程呀，有全流程。你们这，我给你们看一下官网哦，稍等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吗？这个就是全流程，这个就是全流程。唐薇那个摩登老师什么时候出新歌？这也在准备啦，压力都好大，你们这要求太高了，呸，那个不是要求太，你们的期待太高了，期待太高了，老师们压力很大的。所以说也在准备了，也在准备了，现在白天都不出门了都。有什么对大二的一些建议吗？现在零基础，你大二的话怎么说呢？大二的话，一是时间比较充足一点。如果说你纯白，建议你这个先去学一下这个道具模型，先去学一下道具模型。当然你报不报都无所谓啊，你报不报我们的都无所谓。学的基础一点，你要把这个基础打的牢实那个扎实一点，知道吧？
把那个基础打得扎实一点，你后面才会更有竞争力。和你一样报，你报不报都行啊。当然你报的话，其实这个东西咱说的直白一点，你报课你就是花钱买时间买效率，对不对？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来，不一定非要去报，对不对？现在大三下再跟腾飞老师的课程可以啊，可以。大四有机会找到实习吧？有呀，有机会的。这个就是要看你，首先你一定要有基础，呸，你一定要有作品，对吧？有基础那肯定是一定的，你要有作品才行，对不对？找工作问我也可以啊，开班开什么班？我不开啊，我都是免费的，好吧？我我我就不丢人现眼了，我没有什么干货给你们。所以说你们基本上问我的话，不管说你报还是没报，你问我的话，基本上知道的都会跟你说的。跟完腾飞老师就来选，可以可以可以。其实说实话，这两个课是互补的，这两个课互补的。你如果说啊，我不是我先说一下，我不是推啊，不是推购啊。你要如果说能把这两个课吃透的话，你在这个行业应该是最起码应该能到一定的程度，不说很高，吃透啊，不要说你报了就完事儿了，你得去学，对不对？像刚才小新同学那个也是就是有一定的基础，然后报了这个之后才可以。开播多久了？开播20来分钟，对，20分钟左右吧。啊，谢谢这个土匪老大的这个礼物啊，感谢点赞啊。所以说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没有关系。哦，这个是都那个粉丝吗？粉丝灯牌吗？这个是感谢啊，感谢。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啊，这个无所谓的，也可以问小新同学的也可以啊。除了那个刚才说的，哦，你是 KEYL，哦，可以可以。英文软件学起来很吃力，同学是怎么学的呢？小新同学，这个嗯，英文软件学起来很吃力，是怎么学的呢？比如说 SD 跟 Speed Tree。这个的话就找翻译，我平时用的比较多的就是有道翻译。啊，有道，大家可以先用一些中文版的，知道吧？可以先用一些中文版的。老师看了你的 B 站的公开课，很喜欢，谢谢谢谢，希望对大家有用哈，希望对大家有用。死记硬背也可以哦，死记硬背也行哦。我之前有一个朋友，就是他用中文版的用的非常的流畅，就是哦，他也不是用中文版吧，他是用英文版，用的非常流畅。我问他，我说你这个单词你知道啥意思吗？他说不知道，但是他可以瞬间点到那个位置，找到那个位置。就比如说这个，我举个例子，这个网页端是英文版的，那他都知道这个就是熟能生巧吧，他就知道这个是什么，然后呢这些都是什么，都可以。他就很快的就能点到。周末做作品，周末做作品，累了疲倦了，怎么鞭策自己？你要去想呀，你要去想，你不去做，你就要失业。这个应该压力很大了，对吧？对吧？所以说现在就是这样的。看那个分析游戏重置版。哦，你是说那个呃，稍等，是那个东西吗？这个吗？是这个吗？这个画色彩。哇，这还有40-50个人看，是这个吗？因为这个 PPT 吧，也是老师对干了很久，就是害怕跟大家就是让大家讲的太官方不理解，所以说也准备了非常非常久。但是好的地方就是有效果，有效果就行，能够帮助到大家。
大家也都可以去看一下啊。其实像这些的话，分享的基本上很多都是干货的，对吧？所以说都可以去看一下。大家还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哦。有什么问小新同学的也可以问的哦。因为采访不是每次都有，所以说这个也是，其实采访这次预约的话也是上周吧，上周就跟小新同学预约的，所以说也是之前是因为当时在走那个就是刚帮小新同学去投了之后，然后没有得到结果，然后有了结果之后才安排了这次的这个采访，要不然的话大家没有那个。可能说觉得没有一定的成果就拿出来有点不好，所以说等他快有结果的情况下才采访。这个地编课面向影视游戏，其实像我们的课程的话都是游戏方面的，都是游戏方面的，都是游戏方面的。因为像对刚刚点到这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都是游戏哦，游戏都是游戏。因为老师们就是也是从事游戏，没有从事过影视方面，所以说，都是针对那个游戏的。那后期调整材质和细微结构会不会不方便？呃，因为是这样的，你这个搭模型跟这个打组跟这个蓝图类，它其实很多东西它是用相同的嘛，就类似于模块化去拼的嘛。我举个例子啊，就比如说拿这个举例子，你像这些东西都是模块化去拼的。那如果说你后边去调它的一些材质的话，那你肯定要做到相应的。比如说这个窗户啊，这个窗户，那你要如果说调的话，你肯定要做个多个的，对吧？你调这一个，那它这个整体的这个颜色的都会变。比如说你调蓝色的，那蓝色都会变，你肯定要替换。这个是有一定的一个不方便的。但它好的就是你调这个蓝色的，它所有蓝色都会变，有好处也有坏处吧，只能这样说，有好处也有坏处，因为很多东西都是双面的，都是双面性的。B 边岗位面试的时候都会问什么问题呀？都会问什么问题？首先啊，我跟你说一个大概的啊，大概的，因为每个公司它不一样，因为我跟你说一个大概的，很多时候你如果说有测试的话，你首先他会问你。因为一般来说都是有三面的啊，三次面试的，就是那个面试3次的。第一面的话就是他会问你大概会问你这个现有的作品有哪些需要提升的点儿啊？对这个作品没有，都需要还有哪些需要提升的点儿？然后呢，你遇到什么问题？你遇到问题怎么去解决？然后呢，你喜欢玩哪些游戏？然后呢，你对这些游戏的一个，当然你是美术方面啊，你对这些游戏的美术有什么样的一个评价，对吧？这个是肯定要的。那你评价的话，就类似于你审美嘛，比如说你某些游戏非常好，它好在哪？你要说出来，从你这个角度去说出来，对不对？那后面还有就是你的一个规划，你的一个职业规划等等这些东西，知道吧？因为这是大概的，后面还有可能说会有一些延伸的小问题，然后后边的话，最后的话就是谈心，谈心的话你就要去根据你的一个情况，谈心啊，跟大家说一个技巧啊，你可以去某些招聘软件上，你可以看一下他们的这个一个情况，然后呢，看一下他们的一个薪资的一个标准情况，对应的级别嘛，应该他们那个某些招聘软件上都会有，所以说可以去看一下。看完之后呢，呃，大家有个心理准备，反正就是，然后呢，你可以取一个区间就好了，
像很多同学啊，很多同学我跟他们聊的时候，有的同学他跟我说过他们的薪资的一个范围，然后呢，然后我就会根据他们的范围去给他们自己一个评估。我说你应该会到这样的一个薪资的一个标准范围内，有个心理准备。但是一般来说啊，目前应该还没有出错的。就是我会跟他说你大概什么几十多少 K 多少 K，然后呢十几薪都会这样的。然后目前应该还没有出错，所以说对，因为也是聊得多了，所以说才知道的，大概是这样的。因为我没有准备这方面的这个东西哦，内容哦。大家可以找我私聊，面试技巧可以找我私聊，可以找我私聊。你让我瞬间说的话，我有可能会那个。那个课程咨询是我们官方的啊，是我们官方的，到时候也会推到我这儿的。那这个也是我的，所以说都可以哦。老师入行地编需要从建模开始吗？对的，是的。就像小新同学的话，他本身他本身就有建模的一个基础呀，然后他学的这个高级地编班会更加的一个效果会更好，知道吧？当然也有的同学就是可能说情况不一样，当然这种是理想的状态。如果说你时间是够的情况下，建议是从模型先学。如果说你的时间不是很够的话，那也可以，对不对？都是要根据个人的一个情况。转行的话，是不是很难直接入职地编呢？这个的话不好说，因为建议，因为这个是理想，就像我刚才说的，从模型到地编的话是一个理想的一个状态，是一个理想的，它不是说一下子就那个知道吧？不是说一下子就能，当然也有，就是你一下子从转行或者干嘛的直接到地编也有，这种少，几率不大，所以说几率大的话，那就是从模型一步一步的往上走，一个台阶一个台阶的走，知道吧？模型转地编，地编作品，最少也需要3个嘛。你首先转地编的话，你首先你的地编得有跑图的，对不对？这是一个。然后呢，还有一些模型的，你代表你有一些模型的能力也有。然后呢，就是后面就是看你的一个情况，就是看你的时间。如果说你时间够的话，你可以做一些竞争的，知道吧？你有跑图的作品，代表你有设计的能力；你有模型的作品，代表你会一些模型的制作东西，对吧？制作的能力。那你后面你可以做一些竞争的，就代表你有设计氛围的一个能力，知道吧？你要相对应的去准备。高级地编班还是什么全流程啊？实习有地编岗吗？有呀，有的。就像今天还有个同学跟我聊呢，他就是校招呀，校招你刚进去就实习嘛，对吧？你实习的话，他入职了那个一个明星 IP 吧，他是被祖美看上了，所以说他就直接进去了。哦，还没进呢。对，他跟我聊的好像还有半个月要去了，在深圳这边。25下全流程，那个4月27开的。对呀，那还有别的吗？这个不就是哦？你是说再下一期吗？再下一期不清楚，你这个目前还真没有消息。就像我刚才说的，老师也还在准备案例哦。学3D 哦，是 Max 还是玛雅？这个说实话，不要局限于软件，知道吧？不要局限于软件，软件它只是一个工具，最主要的还是要你做的东西，对不对？就像小新同学，他可能说用的玛雅跟 Max，那它效果只要达到了，那都可以啊，对不对？认准一个嘛，不要纠结啊，不要这么纠结这个软件哦。北方游戏公司是不是比较少？目前来说是的，总体来说是的。我是真零基础，你真零基础的话，你这个你是不是零基础无所谓啊？你主要是你要认准一个软件就行，认准一个软件就好。
比如说你会 Max，那你就可以去学 Max 呀，都可以的，知道吧？就比如说啊，对，再给大家分享一个东西哦，就比如说有的项目组里面啊，有的某些项目组里面，它要求是认定的，比如说他用玛雅，或者说 Blender，或者说 Max，那你呢？你如果说你会的是相反的，那你可以用这个软件导到玛雅或者说 Max 里面，再从它那里面导出来相应的格式，那不就可以吗？对不对？人家是要最终的一个输出效果，你中间你哪怕说你用什么东西都可以，当然你得符合这个游戏的主流软件啊，你不要用个C4D 啥的啊，对不对？所以说这样的。这算是那个，因为每个项目组里面它定的规范，或者说让你用玛雅 Max 都不一样的，都不一定的，所以说要去那个，最好是都去摸一下，对吧？你最起码你得会导入导出就可以了，其他的影响不大的，知道吧？在北方地边港好找吗？嗯，咋说呢？你要如果说能力强，那也好找，对不对？一切看作品。好不好找？这个你要有你的圈子，对吧？就像我之前一直在说，你的圈子只要对了，那它就好找，对吧？圈子到位了，然后你的能力也到位了，就是有作品了，那就好找。就像小新同学，他如果说他没有足够应的那个，没有足够的对应的一个作品，那他也不好找，是不是？给他推，说实话，我不会给他推的。他如果说只有这一个作品的话，我明知道他这个没有用，那我干嘛给他推呢？是吧？那现在就是他有作品，我给他推了，感觉能力也可以，那就 OK 了，是不是？作品需要全流程自己做吗？你得有，你这个就刚才我说的，你得有对应的作品，不需要全流程，你得有相对应的，是不是？你得让别人知道你会，比如说你如果说你准备了3个作品，一个全流程，一个全流程的，一个带跑图的，一个模型的，那不就是齐活了吗？全套了吗？对，至少要，因为你会全流程的话，你的优势会高一点，知道吧？你跟别人竞争，那他用资产去拼的，也只是拼了一个竞争的一个静态推真的一个作品，那你的全部自己做的，那你的优势肯定比他高很多呀。我举个例子哦，我举个例子，就像这个同学的，那他这种就是单个镜头的，那所有资产都是自己做的，那跟一个用资产去拼出来的这个单个镜头的，那肯定他的优势更好呀，对不对？这个也是零基础啊，3个半月，我有问他啊，他还是研究生研一，我 Max 的缩放动画人物模型为啥导为 U1？啥意思？我有点没理解你的意思。人物被拉长了，人物被拉长了，Max 缩放动画人物这个模型导 U1 人物了，你的骨骼没有对好，你的重定向没对好，还好，也有很多这个作品也有很多的这个需要进步的空间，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之前，其实我感觉啊，大家可以最关注的一点就是，哎我操，就是它的这个过程的渐变，可以看一下，每一版都需要改很长时间，看到没有？每一版都需要改很长时间，这就是别人在进步的一个过程。我感觉这个作品里面，就一个成品跟这个过程展示最有价值。建模自学，然后跟这个实际项目怎么样？这个说实话我还真不知道，因为我不知道它这个内容是什么东西，知道吧？因为很多东西它跟实际的项目它是有偏差的，知道吧？
所以说这个我还真没办法跟你说，我没有去看过。彩色贴图是用高模做的四方连续贴图，这个都有呀。你就像这种墙面，我给你们看一下哦，这个，哎，这种就是四方连续啊，还有那种还有二方连续都有啊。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点个赞啊，点个赞，关注一下，到时候可以给你们发一些干货啥的，要不然你们都看不到。你看像这些不都是干货吗？对吧？这些不都是干货吗？对，关注一下。我弟边还在上课，没事啊，你这个也在学呀，知道吧？你这个也在学呀，弟边也在学，所以说这个没事的。分格化只有一个案例嘛？对的，只有一个案例。我们是教方法，不教案例的，所以说你看案例是这样的，但是但是每个同学做的作品它都是不一样的。回放也在这个，对，也在这个号，对的。想自学不知道怎么去学，学什么内容，你所以说你这种就是你这种就是有点乱学，知道吧？不要去，我想一下，我看一下，我们分享过，我记得我大概给你过一下，需要去怎么去学。首先你要确定你都有哪些岗位，我找一下来放。对，可以看一下这个哦，看到没有？可以看一下这个。你想自学，你不知道怎么学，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呀，对吧？你比如说像这个，怎么去准备简历也有，是吧？然后哦，还有别的，反正都可以看一下。其实如果说你想自学，你看这些东西的话，也足够你自学了。但是就是你可能说你后面遇到问题，你就会，哎，对对对，这，看没有？看没有？我给你分享一下吧。首先你得知道都有哪些岗位啊，对不对？哎呀，我靠，我放那里边了。对呀，都有说的，是你，所以说你得去听，听完得去做，是不是？要不然怎么搞？他说他的，你听你的，你们俩不搭嘎，没有用呀，是不是？所以说分享的这些东西，大家都可以去看一下，看完了别忘了点个赞哦。看，对不对？作品90个，学员作品90个，这20多，差不多好像还有一些没有划到这里边吧？对呀，你也知道呀，你也知道，那你为什么不知道从哪去学呢？最好的建议就是一步一个台阶往上走，一步一个台阶往上走，不要一下子好高骛远，知道吧？这个小新郎你是真喜欢，你私聊我，我把他，对吧？我把他那个联系方式推给你，你别在这儿喜欢他，你到时候你可以私聊他喜欢这个作品，他人喜欢也可以。小新同学单身吗？小新同学还在吗？嗯，人 你人就算了，人就算了。开玩笑，开玩笑。所以说得去那个，他也很努力的，小新同学也很努力的。他不努力的话，也不会帮他去推的，知道吧？还有别的问题吗？回放的话，后面会有，应该明天或者后天吧。我这2天事儿多，我得处理一下。好。
拜拜拜拜。拜拜各位。大家